哇，看到我看到什么了？这是毒液跟黑豹，他们在这儿，然后我看他们在这儿折磨一只小鸟。哇，怎么办？有点于心不忍，但这个好像是大自然的法则。哦，哇塞，这只鸟好可怜。算了，我准备先喂它们吧。先喂它们，它们到时候吃饱了，说不定这个鸟就得救了。鸟也太可怜了，看它肚子动一动。咪咪，过来。给他们猫粮。好，郑总在这儿嘞。不准去玩去，走开。把它弄干净一点。这只鸟没有我的帮助，它是肯定死定了。去看一下，它现在睁着眼睛的，奄奄一息的样子。准备找一个东西把它翻过身来。我也不敢摸这些东西，我也不敢摸这个鸟。看一下，找一个棍子一样。这就是大自然呐。这个吧，这个虽然有点小，但是好像差不多。翻个身吧，翻个身。感觉是摸它，它也不会动。其实，它应该知道我对它没有坏心眼。它是哪里受伤了吗？看着也没受伤啊，是不是就是累了？赶紧走啊！走，待会儿就小命都没了，赶紧走。再把它摇远一点。是不是小鸟还不会飞啊？这个，走这边，走这边。对，这些小鸟又能飞得很快，你知道吗？而且速度一下子就提得很快，就有点不敢碰了。走吧，走吧，快走吧，快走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快走吧，快走吧！他估计是没有体力了，刚才看他一直在那儿喘气。他把这个扒得这么紧干什么？快走啊！是不是脚受伤了？我看他脚好像崴了，好像是脚崴了。看一下摸它有没有反应。这鸟我最怕。感觉它也在抖，这鸟也在抖，我们都怕。哎，让我来救你吧，别动了，别动了，别动了！哇，这是我这辈子的壮举，
这些鸟我一直都是很怕的，但我也不知道把它放在哪里啊。把它放到给门卫吧。有一个门卫大叔，我认识他。看能不能给他。先把这个机器关了，它有点烫，怕待会儿直接没了。เฮ้ยทำยังไงอ่ะ路上回去的路上遇到了小鸟，遇到了朋友，跟他们一起来探望一下这个小鸟，感觉已经很累了。Oh my god！ 哇，阿兰，ขาเจ็บเหรอคะ Going to die。看起来很累了现在，但是至少没有生命危险了。但你看他的眼神。哇哦，一眨一眨的，眼睛一眨一眨的，嘴巴一张一张的，好像要吃东西。เดี๋ยวหนูลองหาใครมาช่วยหนูมาค่ะเขาขาเขาเจ็บหรือปีกเขาหายปีกเหรอคะจะไปไว้กรงกระต่ายได้ไหมไว้กรงกระต่ายไม่น่าจะไว้ตรงสวนนั้นน่ะเดี๋ยวWhat's next? So I will call someone I think he can help. Okay, perfect. 咪咪，咪咪，看一下。安抚一下，他们这会儿在找那个鸟，怎么找不到了？咪咪，是不是已经？咪咪，哎，刚才那个猫粮放哪里？咪咪 ，Are you okay? Where is the bird? 然后感觉他们吃的很饱了，这样。哦，心情还是比较好的，直接翻到地上。唉，哦。哇，他们的尾巴都很紧，很紧张。这个秘密。น่าจะใช่แมวดำเนี่ยน่าจะเป็นตะคุ่มมา哇，他们的这个全是骨头哎，这儿，怪个咪咪哦。拍一下屁股，这太脏了。OK。朋友走了，他们说之后会告诉我这个后续的，他们会把那个鸟带到医院去。